拿下第二名。接着呢，这是男子的棍术。陈全煌，中国香港。李宗赞，他前一个项目的话呢，已经有9.47了。中国澳门的贾瑞，前一个项目9.77。本的四来齐大佑，他是已经在这个长拳的项目里面拿到了银牌的。肖永生在上一个项目呢是9.46，看看能不能靠棍的部分呢多争取一点分数。杨年武，来自澳门的文嘉乐。这个棍术方面的话呢，这个杨宁武